可以开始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汉。我非常紧张。请你们看看，我是那个新手，就是第一次来。然后我跟大家讲一个，就是我感到非常兴奋的事情。事实上，有人说为什么我常常就是不提案，因为我昨天在 LH 上面提案，不到24小时，那个 AU 就把坑填好了。我要告诉大家，赶快在 GDD 提案，就是你绝对会非常对神速。OK， 所以但事实上我们这个计划就是还会再持续的进行，就是我们完成了第一阶段，所以请大家多支持。那我后面会跟公布，就是大家如何一起来参与，这样就是要给力盟店。好，哎呦，跑太快了。好，那个大家应该对盟点都很熟悉，所以基本上这是过去就是AU 已经完成了一部分，就是近义词啊，谢谢。近义词的那个的区分，就是我切一盘菜跟你不能讲我割一盘菜，但其实你们会觉得切跟割是很接近的词，但其实它还是有分别。那只要学会这个分别，语言的学习者就可以很快的精准的学会，他就不会讲错，他就不会讲成我切一张纸，其实是我割一张纸。那么我们接下来要就是再往下想，那根据这个区别，我们可以再区别什么，让语言的学习者可以更快的学习。比如说你讲你很讨厌，我们都觉得这个句子很 OK， 可是你不能讲我很讨厌，听起来怪怪的，但是你讲我很讨厌你就可以了。所以其实我们发现讨厌第一个句子的讨厌跟另外两个是不一样，就是说它是指前面那个主词很有讨厌的性质，但后面是我讨厌一个受词，这样才对，所以两个讨厌是不一样的。所以我们就会看到一个事情，就是说一个动词它可以接一个名词，或者接两个，或接三个，这三种情况是不一样的。接一个就是我很开心就可以，但你不能讲我很开心你。那一个是接两个名词，就我好爱你，然后你不能讲说我好爱你一张桌子，这样就不行。那第三个说我送你我的爱，是三个名词，就是就跟我送你一本书这样。那我们只要区别好这三个，就不会用错。OK， 所以我们要有好的语法模型，然后做好动词分类，我们就可以让语言学习者就可以依照这个方式说对的句子。那更何况就是这个模型，我们就可以让 Siri 说出对的句子。所以其实做好这个模型可以有很多应用。OK， 那所以我们现在就来看什么叫给力句子，就是我送一本书给你，我可以讲我送你一本书，我写一封信给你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三个句子都可以有两种变换。所以我们只要用这两种变换，我们就可以建立出好的架构。那只要是给人家东西，我们就是国语好热肠，就是说给人家东西就可以讲成两个句子。可是并不是所有句子都可以这样讲，就是说我丢一颗球给他，你不能讲我丢他一颗球，就是哦太痛了。对，我拿一束花给他，不可以讲我拿他一束花是被赶走。OK， 我通知这个消息给他，你不能这样讲，我通知他这个消息。OK， 妈妈限两小时给他打扫房间是不对的，你只能讲妈妈限他两小时打扫房间。所以叶问打给他十拳也不对，因为我不想被叶问打，因为叶问打他十拳才是对的。OK。所以我们现在就要有这个模型，就是说什么样的动词就是两个都可以讲，什么样的动词只能讲其中一种，什么样的动词两个都不能讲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分出四类动词，让学习者就是知道说啊，我知道在这个面向上我就可以用这个动词，但我绝对不会用错。OK， 所以比如说第一类动词就是两个都可以讲，那么这个架构呢，事实上是全世界，这是一个很，我相信这个很好的模型，全世界所有的语言都可以基于这个模型来理解，所以语言翻译可以这样用，然后就是语言模型都可以在这个基础上，就 I gave a book to you 跟 I gave you a book， 我们发现英语可以这样子，中文也可以这样子，我们发现上跟下是对称的，我们继续往下看。就是我递剪刀给你可以这样讲，我递你剪刀是不行的，所以那个英文的 I lowered the box to John 是可以的， I lowered John the box 也不行，就是大家发现中英文全部都一样。所以英文打他十拳给他是不行的，因为你不能说 This light gave me a headache to me， 因为灯光不会送那个头痛给我，但是灯光会让我痛，所以英文打他十拳是对，所以这个也是同一类动词，所以上下英文跟中文是一样的。所以九把刀罚站十分钟给沈佳宜是不对的，九把刀罚站沈佳宜十分钟也是不对的，因为站这个动词或罚站这个动词两个都不能用，所以英文的 stood 也是同样的状况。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红旗竟然有黄牌。好，所以我们就看到，就比如说我开车到台北或开台北车，有没有办法上上下英文跟中文都是一样的。那么我们还有就是两个句子好像都可以，其实意思不一样，英文跟中文也都有同样的情形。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在这个架构其实是这两个句子代表两个面向，然后这两个面向如果两个都可以，然后形成动词 A， 两个都不行是动词 B， 各可以的话是 B 跟 C。所以这样我们为什么会有四类呢？我们可以用更好的架构，就是这两个面向可以或不可以，然后形成四类动词。OK， 所以我们这样就可以用这两个元素形成分成四类动词，学了一口给力的好中文。好，那我们已经做出来了，赶快要红牌。好，请大家进这个连结，
然后就只要点选，就是你觉得哪一个不可以，哪个不可以，然后两个都不对，然后在上面做解释就可以了。谢谢。谢谢 AU， 然后谢谢 GPT， 太感谢。